前两天看到这道菜觉得很特别，就想给他试试。快让你的男朋友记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用勺子把中间挖空，把牛肉切薄剁碎，打入一个鸡蛋，蔬菜粒，一勺盐，一勺黑胡椒，一勺蚝油，抓拌均匀，塞满挖空的西红柿，就可以上锅蒸了。再来调个料汁，配放在屏幕上，记得做好笔记。淋在蒸熟的西红柿上，爽口开胃，配色还特别适合快到的圣诞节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